迪士尼，灵魂人物米妮将在澎湖夜空飞舞，还有《海底总动员》尼莫从海里一跳跃上天空。今年澎湖花火节搭上迪士尼100周年，4月20号开始，每个礼拜一、礼拜四，为期3个月，都是卡通之夜。我们大概有14分钟有10分钟花火有在200个变化的图案。700台无人机移动不打结，璀璨花火空中绽放，路上看还不够近，还有旅行社载你从船上近距离欣赏美丽夜景。花火节档期销售已破70%，并没有因为人多，它的价钱就变得更贵或什么，大概就是维持过去的水准。出游价格相对稳定，21年来首度办理释放暖场。4月13号机票已经抢翻，看看正式开幕4月20号当天，华信航空机位热门时段已经售完，立荣航空晚上7点半前飞机已经不能点选购买。去年澎湖的旅游状况是房间不够，大家都在追房间。今年是因为航空公司能够加开的班机有限，再来我们布袋往澎湖的船班也少了2个班次。澎湖花火节每年都很盛大，今年邀来100年迪士尼加持，人数势必往上冲。本岛往返民众得先搞定交通。3新闻陈俊杰、李安宝台北报道。